留学生求职的注意事项有什么呢？对，留学生是这样的，也有几点建议。一个就是留学生在求职的过程中普遍存在的问题就是没有实际的工作经验。那没有实际工作经验要怎么办呢？我们要去想办法拉长自己的这个实战的经验，比如说在学校学习有没有 project 呀，然后本地有没有一些volunteer 的一些机会，还有一些实习的机会，哪怕是没有收入的这样的一些机会，一定要抓住，这样能够在你的简历上写上你有实际的工作经验。第二个呢，就是留学生在求职的过程中，跟新移民一样，也是要有非常有效的一个方法，就是通过别人推荐的方式、内推的方式。如果能够找到这样的朋友或身边的人呢，是非常有用的一个方法。最后一个呢，就是也是在思维上的转变。留学生可能学的专业跟你将来从事的工作不可能一步到位，那可以分步式完成这样的自己的一个职业梦想。比如说，我先选择一家公司，从事不同的岗位。慢慢的发展到自己喜欢的这样职业生涯当中去，这样才能拓宽自己的这样的希望和这样未来能够达到自己的目标。举一个简单的例子，我们之前有一个留学生，他学的是计算机专业，但是呢，他从一开始想要进入一个好的企业，但是他做的基本工作是跟 marketing 相关的，在这个企业成长以后，有了本地的经验，慢慢的又转到了这个科技这个岗位上来。所以呢，以上就是给留学生一些求职的一些建议。